我现在无论说什么，你都已经有既定的答案了，对吗？我不会错。我真是不明白，你为什么这么断定一口咬死我和宫玉有关系呢？米生也说有证据，你们的证据在哪里？是什么？我都不知道。米生，听到没？还在演。来，您继续编，我听着。你想怎么做就怎么做吧。 对自己杜撰出来的剧情深信不疑，你又何必问我？还有什么等价交换？你那个宫玉有多大能耐，值得我去等价交换啊？再叫我哥名字试试。再说一遍。怎么了？米生，咱们走，去他家看看。凭什么去啊？ 你要愿意多配合一下吧。如果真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我们也不会为难你。你想去我家干什么？那随便找，我看你能找来什么。医生，去把他的相册、日记都给我翻出来，还有个人主页之类的，一个都不要落下。肖老板，这是不是不太好？ 怎么说，人家也是个女孩。随便，翻去。我倒是想看看能翻出来什么。现在很饿，我要吃东西。你站着干嘛？快去啊！在干嘛？订外卖。哎，我告诉你。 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，我再警告你最后一次。你听不腻，我都说腻了，嘴皮子都磨破了。我不认识宫玉，我也证明不了我自己。您慢着吧，你要是高兴呢，你把我这房子拆了都无所谓。哎，你拆了以后，顺便把我也给处理了。正好我还赔不起你的赔偿金呢。你放心。 没有人会找我的，也担不了官司。你随便。行。